远处传来你多么熟悉的声音，让我想起你多么慈祥的心灵。什么时候你在现在一把年纪，他一辈子都挣不来15万，他拿啥拼啊？我给你担保，老天给补上。我挣钱给你。你挣的钱本来就是咱家的，本来就有我和耗子一份，你凭啥拿自家钱给外人抵债？你就忍心眼睁睁看着光明不能手术丢了命吗？大舅哥，你不要把屎盆子往我头上扣啊。钱光明是死是活，是伤是残，跟我没关系，那是他从娘胎里带出来的，是他的命。再说了，同样是他撞死的，论起来他跟我有啥亲之仇？我凭啥管他死活？你就不念老天帮你养育了十几年儿子的恩情吗？我记你的恩情，他帮你，那是你俩的恩情，你不是还帮他说情吗？反正我不管，我就是跟他就是债权关系，我是债主，他欠我15万。你要咋？你要咋？你要帮着外人打我，你打，你打，把我打死。反正耗子已经没有娘了，把我打死他也没有爹了，你爱咋咋，打我。你今天不把我打死，可钱我就要定了。小梅，别生光明的气啊！你想想啊，就是活蹦乱跳的老太太、老头突然躺到床上了，什么都不能动，什么都需要人伺候，心情还不好呢。更何况他这自信那么强，要是在你面前，他就更要面子了。我知道，我没生他的气。你也别着急，你看啊，你爸爸还有田爸爸，他们都在想办法。我们一起凑钱，只要有一线希望啊，我们一定要去给他治腿，一定要让他站起来。我们一起努力，好不好？就是这件了。哎，怎么了？你们要找谁？田光明，你们是他家属？嗯，什么事儿？那个事务鉴定不是已经做完了吗？
我们不是交警，是市行政局大队的。啊？你好，我姓庄，是市公安局行政大队的。关于佟燕车祸一案，我希望你配合我们做一些调查。有人报案说你涉嫌故意杀人。你笑什么？我想笑就行。你家与死者此前有经济纠纷？有。出事此前，你一直在寻找死者。是。你去长荣旅社时，知道死者住在哪里？知道。死者佟燕从旅馆跑出来的时候，你看到了吗？看见了。你有及时采取制动措施吗？没。有。你严肃一点回答问题。我要刹车及时，能把人撞死吗？我再次提醒，这是故意杀人的罪名。谢谢你。我住在这儿跟在监狱有什么区别？要不你把我毙了得了。说真的，我自己下不去手。我们还会再来的，你保重。我们走。出去。哼，方三儿，兔崽子，你给我出来！缩头乌龟，你办的是人事吗？你这是下三滥办的事儿，这办的不是人事儿。有本事你给我出来，出来！喊啥？喊啥嘛？你喊，没错，俺是我包的，咋？你欠着我15万块钱，好说好商量，你不给，我不找政府，谁给我做主嘛？我今天把话放在这儿，你要是愿意私了，赶紧把钱给我；你要是不愿意私了，那咱们就对簿公堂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不是赔钱那么简单了，哎。田光明要吃官司，吃人命官司。你气死我了！咋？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啊，把这杀人的罪名都弄到光明头上了啊！你简直是个畜生！你兔崽子！你要咋？你给我滚！滚！动手去！滚就滚！老子给你腾地方，不占你的便宜！你赶紧卖房还钱！走，放开！大舅哥，我跟你说，老房家和老田家不共戴天，你站在哪头，你自己看着办。走，不管了。谁怕谁嘛？还以为我房三儿是流浪汉呢？老子现在有自己的窝。我怕你，我怕你，不怕，不用怕。那就干。今天呢，先凑合吃点，不爱吃的话，厨房有菜，你给耗子做一点。大舅哥，干脆给我留点钱，缺啥我自己去买。我们爷俩以后就在这儿过了。
谢谢大舅哥。三儿，赔偿金的事儿，你可不可以听哥一句话？哎，大舅哥，你啥都不用说了，我做人一个理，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。同样欠我的钱，谁说的？哎，哑巴。 你在这事儿就好办了。当初你说你妹妹要是跑了，她欠我们的钱你还，那你妹妹现在死了，你管不管？我说过，我妹妹虽然走了，但是她的事儿我管。现在我妹妹不在世了，她欠的债。 我来还，我说话算数。我妹妹刚死，我也没那么多钱，你们能不能容我一段时间？你们放心，我们打听过了，这间房子是佟爷留下的唯一的财产，他这个房子呢，老子也不太能光。 你是他哥哥，干脆啊，你把这个房子给卖了，哎，跟我们抵债。哎，说啥你说啥你，你不说卖房子就卖房啊？凭啥？这个房是我们家的，佟燕死了我说算，我不说卖谁敢动？你谁呀？我是佟燕她老公。这你呀？啊，佟燕她老公。咋？好啊。 那我们找你不就完了吗？佟燕，你老婆欠我们钱，跟她哥哥没什么关系，跟你有关系。我们找你不就完了吗？不是，你这样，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你做啥？什么时候？你做啥？你打算什么时候还我这个意思？你让我做啥？你让我做啥？你打算什么时候还我这个意思？你干嘛呢？做啥？做啥？哎，我这。 这房子是我家祖屋，我不卖。你们要是相信我，我妹妹欠你们的债，由我来还。等我赚了钱，连本带利还给你们。我们要是不信呢？谁知道你说话一定算数啊？算了，这事儿既然你佟大哥发话了。 我们认了，佟大哥什么为人，咱十里八街的，咱也都清楚，对吧？守信用，不会骗我。佟大哥，我们信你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咱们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走吧。
走了，回家了。大舅哥，这房子不是早就盖同意了吗？咋上面还是你的名字？同意也是，不像话，这么多年了也不知道去过个户。不过也好，要是过户的话，今天就让那帮狼给分了。大舅哥，这房子。我也跟你说，我妹妹童燕儿欠下的债，由我来还。你呀，好好照顾好耗子，我回头再来。大舅哥，我是说房本本。房产房号就是没有房本本，闹了半天还是寄人篱下。车轮底下把命断呀，棒打鸳鸯还不算呀，还有贼人把我的房产吞呀，房产吞呀！放三，跟我回家去。我不回去，我今天来就是要给童燕儿讨个公道，给我儿讨个公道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自古都是再论的。哎，这是老天给我的欠条，你不要抢。有完没完呀？他老天不养我们爷儿俩，就要赔钱。你凭什么替我姑讨公道呀？你凭什么替耗子讨公道？我问问您。我姑活着的时候，您对她怎么好了？耗子从小到大，除了挨你打，你照顾过她吗？这田爸爸已经给你写欠条了，你就这么着急兑现呀？弟子没有你说话的口音。怎么没有啊？你不就欺负我爸不会说话吗？我爸不会说，我会。是，我姑是光明撞死的，没错。可光明是谁？光明跟我和耗子从小一起长大，他的爸爸帮助我爸照顾抚养我们十几年呀。现在呢，光明眼看着在床上就要变残废了，可你就为了这15万，要把你恩人逼上绝路，你拿到手里花着舒服吗？我舒服，我老婆的卖命钱，我花着不舒服，谁花着舒服？你怎么这样啊？我就是这舒服舒服，咋？我舒服。小偷，给我！小偷。二娘，我跟你说呀，咱们呐，不能再连累这个童林了，不能让童林为咱们挡风遮雨了啊！这是房本。这不是咱们的房本，这是咱们赔偿人的赔偿金。我的，跟你说这么多啊，
你也听不懂。给我，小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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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姑父，耗子的事儿您不用担心，以后我会照顾他。现在最重要是光明腿的问题，这赔偿金您就不能再缓缓呀？小妹，花不要舍得太慢啊！你现在还小，懂得少。现在这个世道呢，就连亲爹亲娘都未必能指望得上，更不用说你们是八竿子打不着的表兄妹。你现在大包大揽，等你嫁人生娃了，你就知道了。再说，你学的是一个烧钱不靠谱的专业，想马上挣回钱来，那就更难了。你还照顾耗子呢？你还，方三儿，赔偿金的事儿，我想办法。等光明的腿治好了，万一治不好呢？两个老的带一个残废小的，他们讨饭都不知道上俺那讨去，拿啥赔啊？拿他讨饭的破碗？要谁讨饭的破饭碗？田大哥，你正好来了。我跟你说，我不要你的碗，我只要我的赔偿金，我只要我的150,000。你先回去，我跟他说。同志，行了，你就别替我扛着了。事已至此，你也扛不住。我告诉你，王三儿，我姓田的，即使落到要饭的地步，我也不会差你的钱。但是话又说回来了，我姓田的还不差你冯三的钱，这我要差，我就差孩子的。耗子，你跟小美、光明，你们都是一块长大的，在田爸的心里头，你们都是我的亲生孩子呀。你光明哥呀，不争气，把你变成了没娘的孩子，你田爸这心里头啊，我跪得慌啊！什么？我现在啊，在卖我这房子，虽然没有什么合适的买主，但是孩子你放心啊，这房子一旦卖了，田爸马上就把钱给你。这样，这个房本先放在你这儿作为抵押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我拿着，我替耗子拿着。姑父，你怎么忍心这样啊？咋嘛？这咋？田爸爸，那光明怎么办呀？他那腿，你忍心看着他变残废吗？光明残废了，我养他。他要是死了，我这个当爹的陪他死。谁让他找一个无能的爹呢？他得认这个命。咋？这是童家祖屋的房产证。本来是打算给耗子的，你拿去，你现在就拿去，差多少我来补上。给我，改我的名。只要你别再逼老田，都给你，我就陪你去过户。也是怪可怜的哈。我说你呀，就不要再劝我了。这个房本啊，我无论如何也不能拿回来。你说我要拿过来，我还是人吗？
老田，童燕是我妹妹，光明也是我的孩子，手心手背都是肉。把这拿去做抵押，给光明治病。燕儿已经不在了，回不来了。他在阴曹地府，也不会眼看着光明因为他去死。老天，一堵墙隔着，咱是邻居。拆了墙，咱就是一家人。咱们这一家人，这都怎么了？这是说啊，你们不能再拖了，再拖两天，刘教授也无力回天呀。对了，刘教授在那边啊，给你们安排了新药试验的补助，后续的这个抗凝药物的费用呢，也可以节省一半。手术的费用你们得赶紧想办法呀。是是，大夫，麻烦你再给撑两天吧。我保证啊，把这些钱给凑齐了。我尽力吧。你们要知道，在这儿留一天就等于浪费时间，浪费生命。光明怎么样？哎呀，不能再等了。房子怎么样？来了两拨人，没多大希望。天哥，我这个人呢，你也知道，我是挣一个花俩的主，没有什么积蓄。这钱呢，是我媳妇儿攒的，她想给我儿子呀买保险，让我给截下来了。您拿着，先给光明看病。这怎么行呢？这您就别客气了。我儿子现在还小，买保险呢，早一年晚一年无所谓。光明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作为他的师傅，我能不关心关心吗？哎，拿着。兄弟，谢谢了。哎呀，别客气了。这房子不合适，我们先走了啊。行，那回头带您看别的家，好吧？好的。哎呀，姑娘啊，麻烦你啊，多带人来看看房吧，啊。大叔，要不这个价您再让让。这让多少啊？我这有个大姐，她诚心买房给她妈住，就是预算没那么高。哦，那她能出多少啊？能出到五六万吧。我带她看了其余几家，她都看不上眼。哎呀。5-6万太少了，我卖了这房啊，还不够交医院的钱呢。先拿到一点是一点嘛，哪怕后面再想办法，先送到医院。这样，75000，他要是能给这价，这房就卖给他。行，那我回去问问那个大姐，回头给您信儿。谢谢。那我先走了，再见。这间你看看，如果行，我晚上就给收拾。可以，就老田两口子住，有个遮风挡雨的地方就可以。那你和小梅咋办呢？我回祖屋，跟王三和耗子挤一挤。小美住学校，两头跑吧。回老屋，
那你的废品往哪儿放啊？那邻居不让堆了吗？再想办法吧。哎呀，想什么想？就送我这儿来吧，我给你单划出一个地方来。整好了，你就收了。可惜我这太偏了，这你得走不少冤枉路。没事儿，谢谢兄弟了。我这就回去收拾东西。我走了。哎好，哎，你等等等等等等。就是要钱，明白啊？听我哥说了，这汪明手术急着用钱，我这最近豁牙的多，现金有限。之前呢，我给你借过5000，都还没还呢。你这么大摊子，也不容易呀。童哥，我就知道你，我要不说这事儿，你死活都不会跟我开这个口。老田我不熟，但他是你的兄弟，我相信他这个人错不了。再说。他也是我哥哥的徒弟呀、啊，也算是我半个侄子，拿着吧。救人要紧。我跟人家非亲非故的，我怎么报答人家呀？先拿着吧，有机会再报答。房子怎么样了？小刘啊，明天呀、啊、要带一个人来。他是真心想买，但是呢，钱少了点儿。甭管多少，先看着，凑到一点是一点吧。大姐，你看，就这房子，你看这院子多宽敞，这房子啊都60平呢，而且你看周围的环境多好，有山有水。房子吧还行，关键这价格。有点虚啊，75000，大姐，75000还虚？你要是给能出多少钱？6万，成吗？大姐，开玩笑呢，6万。你要出现金，什么时候能给？现金我随时能给，关键是你们什么时候能把这地儿给我腾出来？这都什么呀？这是，大姐，这儿您放心。您今天定了，明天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通通给您清出去，绝对不耽误您住。这就办，这就办。给您清出去。你是谁啊？嫂子，大姐来看房子的。娘，我走。啊，不撵你走，你咋出来了呢？啊，光明，你还在我房间，撵我走啊！快进去。光明，你救救我！没事，大家清。这屋住的都什么人呢？收废品的，这哑巴，这怎么还出来个神经病啊？出大事儿，脑子不清楚了，要不然这房子怎么这么便宜呢？那这房子风水不会有问题吧？这我就不保了。您图一头，您自个儿说这房子便不便宜？行吧，下午我再带两拨人来看看。哎，别，这房子啊，我要了。地方没地方摆，能摆张床就不错了。放下放下。这个是我的。
哎呀，都不要了。你撵我走，儿子打你，就是我家儿子打你。妈妈，我和我爸呀，要去帮忙搬东西。有事儿就叫大胡子。有事儿可以找他。我先走了，老田呢？等一会儿就过来。放心吧，童哥，这有我呢，先忙去吧。妈妈，那我先回去了啊。您一定在这待着，哪也别去，听见了吗？听话听话，马上就回来啊！听话。小美啊。就赶紧回去吧啊！一会儿天黑回学校啊！啊，我跟你爸爸都不放心。没事，田爸爸，我再帮你们搬几趟。哎，不用了啊。没事，没事。不用。听你田爸爸的，这趟回去，明天再过来。吓人了，对不起，进来就给你惹祸了。人没事就好，不过嫂子这样，这可不能离开人呐。你怪我，打死，打死，打死他！没了，妈妈，没了。啊，没事了啊，爸。把田妈妈一个人留这儿，太危险了。房子卖得急，一时也找不到合适的地方。那怎么办呀？您看，田爸爸带着光明看病去了，您白天还得干活，就留田妈妈一个人在这儿，这毛毛刺刺的磕了碰了怎么办呀？爸，
咱那房子最晚什么时候交？明儿一大早，不能再拖了。人家不急，光明那儿也着急着呢。行，爸，那我回趟省城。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您看着田妈妈就行了啊。爸，再见。啊，你好，你找我有事？啊，请坐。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我希望你远离我女儿。叶宝宝呢？他去美国上学了。学校也是美国非常好的学校，过两个月就要开学了。我知道，他非常喜欢你，甚至有些迷恋了。他为了你，甚至想放弃留学，跟你在这唱歌。我也不希望他这样。我不希望他没有前途，并且呢，这家音乐学院也是美国。这个您不应该跟我说，而是跟他说。很惭愧，我这个当爸爸的说服不了他。是否这次我将真的离开你？是否这次我将不再哭？是否这次我将一去不回头？走向那条漫漫永无止境的路，是否这次我已真的离开你？是否泪水已干不再流？是否应验了我曾说的那句话？情到深处深处人孤独。